喝不完可不可以兜着走？长江邮轮当中，餐食做的比较好的船还是长江探索。除了有中西式的这种自助餐，然后品种也比较丰富，琳琅满目的，应有尽有。然后早中晚三餐、下午茶、早咖啡，甚至连宵夜都是一价全含。用餐的酒水也是包含在全部范围内。另外，它全程当中还有一餐非常正式的这种有仪式感的阿拉卡的点餐服务。今天我们来体验一下。好，前菜我们就点一个奥黛配墨鱼面，汤就来个海皇汤，鲍鱼扇贝清口香。主菜是澳洲细冷牛排配蘑菇汁儿，甜点核桃派吧，带冰淇淋的那种。有酒水什么酒水？酒水的话有红白葡萄酒，还有啤酒。白葡萄酒是来自哪里？西班牙。尝一下吧，这个是不要钱的吧？对，都包含的。所有客人都可以享用。OK， 就白葡萄。哎，好，谢谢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个前菜，奥黛配墨鱼面，2个澳大利亚袋子，树莓、柠檬，这是墨鱼面，这边海胆。这个树莓看上去挺新鲜的。然后这个是海胆，海胆挺有味道的。这是我们的一个海皇汤。这个探索号的它的主厨呢是香港名厨啊，所以它烹饪的这种菜品的话还是比较有国际标准的国际范儿。因为这艘船呢，它常年是做这种全球最顶级客户的接待，做外事接待啊。你想，比尔盖茨、巴菲特都是曾经用了这艘船。然后28国的驻华大使在前不久啊也是登上了长江探索，包的这艘船。味道很浓郁啊，然后有点微甜，还带一点这种咸咸的感觉。尝尝这个小海参，一口一个小鲍鱼。这个是俄罗斯甜虾。现在这种出门旅游啊，要不就是节假日人山人海，要不就是吃的东西特别贵，到哪儿点菜都挺贵的啊。是细冷牛排配黑胡椒汁跟蘑菇汁。哎呦，谢谢，特别棒啊！你看这个牛排，然后这个你在外面点包泡面都得10块钱呢，船上免费啊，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选择自己喜欢的菜品。另外还有就是一些有特殊饮食的这种用户，比如像清真菜、回民餐，甚至吃素菜的，它都有专门的菜单，而且都是全程免费提供。哎，好，谢谢。这个酒是畅饮的哈。喝不完可不可以兜着走？探索号这艘船呢，它其实不是新船，但这艘船的造价也挺高的，光装修就花了1个亿，然后而且是长江最小的船，却是花的最贵的装修费用。一般的现在大船的话呢，大概在2万平米左右，总造价在2个亿。它这个船呢，大概不到1万平米，也是花了这么多费用，所以它的按平方来算的造价，应该是其他船的2倍。这是我们的甜品核桃派配冰淇淋。哦。